斯里兰卡首都科伦坡是历史的生动组合，文化与现代。参观美丽的甘嘎拉梅亚寺庙，或者探索国家博物馆，品尝斯里兰卡的遗产。科伦坡的沿海氛围提供了美丽的海滩，如高尔脸绿色，非常适合放松的散步。熙熙攘攘的善待动物组织市场，在那里你可以买到从香料到纺织品的所有东西。这座城市的殖民建筑包括旧议会大楼，讲述斯里兰卡过去的故事。科伦坡热闹的美食场景既有传统的斯里兰卡菜肴和国际美食，参观色彩缤纷的荷兰医院，历史和购物的独特融合。